嘴巴贴上封膜，大哥睡着，一吸一吐，封膜鼓起，就像是青蛙鸣囊，整个人还看起来像边睡边吹口香糖泡泡。闭嘴贴宣称能帮助鼻呼吸，达到防止打呼效果，但除了睡觉丑态毕露，还要小心这2种症状。像这样全口封膜的止鼾方法呢，医师比较不建议，因为可能会有鼻塞，还会有呢软腭松软的问题，可以试试看这一种。鼻嘴呼吸并用，别一昧把嘴封死。想改善打呼，医师这样建议：会像这样子贴住了之后，还会这样子，鼻子也没办法呼吸，嘴巴也没办法呼吸，那其实可能会加重你的这个缺氧的状况，可能中要留个缝。就是不要全部都贴得满满的。市面上防打呼工具百百种，过去就曾有网红实测。这个原理啊，是透过在睡觉的时候咬住这个牙套去固定下颚的位置。止鼾牙套咬住固定下颚，止鼾头带也有同样效果，让舌根不会向后塌陷。止鼾舌套也有异曲同工之妙，但千万要小心这件事。非客制化的牙套，有时候你在睡到一半松脱，变成嘴巴里面的异物呛到喉咙，还造成这个生命危险。一般而言，打呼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呼吸中断，脑部缺氧，免疫力也会跟着下降，心血管疾病、中风几率也都会增加。睡到一半，呼吸中断长达10秒以上，物理止鼾可能会造成反效果，应该积极治疗，别让夜夜打呼影响个人健康。3立新闻黄正杰、夏邦明台北采访报道。